台语文千万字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今仔日是24节气的庚日，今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就是日。这个日的意思是讲动物到寒天美入去到涂骹，无食嘛无啉水，因为安尼这日日嘛有美起来、藏起来的意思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咱做伙来看到，读做庚日，嘛有人读做庚日。庚日就是24节气其中一个节气，一般拢是出现伫咧旧历1月底到2月这段时间，若新历差不多是3月初5。第二个词是一句古早俗谚语，讲到雷拍日，百二日，意思是讲庚日这一天，若是单雷公，这阵仔就开落雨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今仔日是24节气的庚日，古早人讲雷拍日，百二日。意思就是讲，伫咧庚日这一天，若是单雷公，雨就落袂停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，日提供予大家参考。